Hello， 老杰今天要去塔光山2日游，一路远方山峦与庭园，看着看着好疗愈啊！途中在眉山游客中心休息一下，旁边的猫头鹰造型建筑是派出所哟，真是太可爱了。在这里逛了一下，时间也差不多，要上车继续赶路喽。这边还有一个穿着不同服饰的台湾黑熊。再来到了垭口的大关山隧道，这个隧道刚好区分了高雄和台东的交界。进了隧道之后就是台东啦。无论是隧道口还是隧道后，也太赞了吧！难怪这么多人在这里驻足停留。第一天先来到向阳国家森林游乐区，在这里有5条森林步道，分别为向阳、向松、松井、松涛及松阳步道。其中松涛步道还连接着嘉明湖的国家步道哦。不过要去嘉明湖要先申请入山证才有办法上去，就先逛逛这个向阳森林吧。2月刚好是樱花盛开的季节，所以这边都可以看到许多粉粉嫩嫩的樱花。这里的植物大部分主要为台湾2月松林景观，新日的话有可能还可以看到黑长尾雉出现在这边哦。走到步道的末端，大家拍了一些照片，就开始往回走啦。云雾渐渐的下来了，搭配这里的樱花林，真的是美不胜收啊！再来到了力道部落去采买一些补产，而这个部落是南横公路东段最大的务农族部落哦。买完名产之后就回饭店休息啦，第一天就到这边。第2天一早大伙就起床出发去爬塔关山。塔关山和关山岭及库哈诺新山合称为南横三星。而塔关山是南横3星之中最高的一座，单程是2.2公里。前面是一些木栈阶梯，比较好走。渐渐的会看到一些土石山径，会稍微难走一点。嘿嘿，我拍电影。谢谢。天气跟温度都非常的刚好，走起来还蛮舒服的。再来就跟着老杰一起享受一下这个大自然吧。到达山顶喽！这个云海配着对面的关山山峦也太美了，不愧是南横3星之首，出大吉！而且不用走很久，大概走1-2个小时就可以到达这等美景，真的是 CP 值超高。真的运气很好，所以要拍照留念一下。这大景观厉害。看完山顶的美景之后，就缓慢的走下来啦。我当背景。看天气水呀。
哪边看家？嘿嘿嘿，请他入镜一下。嘿嘿嘿。我还帮你入镜。哦，入镜。这边。哎。我拍。我拍。来特写一下。就这样边拍照边回程，老杰就爱玩。向阳和塔公山2天1夜就到这边啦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